们今天来拍的是在网络上有找到有一间是说开在竹科这个光复路一段这边有一间当地竹科人最爱的饭团，他卖的是日式饭团的下午茶，每次下午的时候听说订单都是大爆满，所以我们来去拍拍看。这个太夸张了吧，这个厚度，这个饭团超夸张，它这个是鸡腿，然后炸虾、蛋、火腿肉、生菜，这一块是炸豆腐，哎，很特别，超大的，两层的炸猪排 ，cheese 有吗？哇，炸猪排 cheese 哎，米得豆浆，面茶的豆浆，哎呀，不专业啦，你写。Hello， 大家好，我是德瑞克，今天跟来到了那个睾丸网的地头。竹科这边，新竹科学园区这边的光复路这一条，这里面都很热闹，都是豪宅区。然后我们今天来拍的是，在网络上有找到有一间是说开在竹科这个光复路一段这边，有一间当地竹科人最爱的饭团，他卖的是日式饭团的下午茶，每次下午的时候听说订单都是大爆满，所以我们来去拍拍看。我看网络上他的料都蛮大颗的，所以找他，然后还有外星人，外星人他是自己骑车过来。我们等一下去拍拍看哦。找到了，找到了，就这一家，米姑家。它这边就是旁边有菜单，然后这边是自动点餐的部分。坐好，这个是我们这一次的枪击，好，来大家来审查一下哈、哦。新竹银狼就是他。哇，超靠超大的，哎、欸，很厚哎、欸，超级厚，这个是超厚的炸鸡鸡腿排。哦，超大的，超大。然后它还有放煎蛋跟那个午餐肉，然后还有生菜，跟好像有加一些他们特调的没来吃。超大，好塞吧？哎、欸，没有一口塞，哎呀，不专业啦！你写大口，好吃吗？哎、欸，我看一下它的剖面，哎、欸，鸡腿肉看起来不错哦，嗯，它炸炸的很 Q， 很嫩的感觉，好吃吗？所以是你们竹科人的最爱、欸。你不是说你们公司昨天下午才订这个饭团，今天就找你来拍了？这间还是要求大，超大的，两层的炸猪排，哇，靠！好，黄瓜给我走开。cheese 有吗？哇，炸猪排 cheese 哎，咬了哦，这个有难度哎、欸。猪排，哇，它的起司是切达，所以咸味很够。它里面好像都有加一些它的特殊的美乃滋放在这边，很解腻。这个我觉得光一颗男生一定饱，这男生一颗就可以饱了。女生的话，我觉得半颗就饱了，因为它的料很实在，主要是它的炸物的这个皮，它那个炸的香味都跟那个日本的那种餐厅专属餐厅在炸的那个味道是一模一样，所以它的食材是很棒。哎，竹科的人。他们的胃通常应该是蛮挑剔的，可以满足的话，这个真的是很棒。这个太夸张了吧，这个厚度，这个饭团超夸张。它这个是鸡腿，然后炸虾、蛋、火腿肉、生菜，你一口吗？打一口啊，蛋。那你要挤压一下哦、喔，感觉小心哦、喔，可以吗？我一口你的车给我。好好好 ，OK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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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听着，好不好？哇！有有有，他有咬到了，他有咬到了，好了，哎，等等，裁判公正，有，好，车子给他，车子给他。
这一块是炸豆腐，哎，很特别。但是我不敢吃黄瓜，黄瓜走开，去死了。很特别，它里面是炸豆腐，然后这样子。你看我没有那个勇气。一二三，不要打，上来。哦，行，好吃。它的豆腐超嫩的，可是外面那一层皮还是有点酥脆。可是这个我会建议在店内就先吃，这我会建议在店内吃。它那个豆腐外面炸有点脆，然后里面这个酱汁有点像味噌，烤味噌的酱，然后配上它的这个生菜，它上面有加一点点的他们的特殊，很像类似美乃滋的东西，把整个腻感全部解除，然后又有一些那个火腿肉把那个咸味带出来，这个很棒哎。然后它这边还有加一点点的柴鱼。我说好好吃哦，这应该是类似有点像那个洋葱豆腐的感觉。来来，我们刚才加点一个，这个是女生喜欢的，它是没有炸的，它这个是酱烧的烧肉。我给你看它的肉有多大，这只是其中一片，超大块肉了。它有弄萝卜跟姜的酱汁去炒，然后本身这个是有点类似像是猪的里脊跟梅花的口感，所以它不会是干柴，它是有油脂的香味。这个女生比较喜欢吃，因为它比较不会那么油。我来喝一下这个给你看，这个是柚香红茶，好喝好喝。比较特别是这个啦，但是老板他看我们在拍影片，他很客气的给我们招待了这一个米德豆浆面茶的豆浆。哦。它就是像我们以前喝拜拜的那个叫什么豆奶，玻璃瓶装的豆奶，然后多了一点花生面茶的味道，这个很香，这应该女生会很喜欢。黑糖豆浆底下有一层黑糖，亮亮亮亮亮亮，在中信吃饭啊哦，亮亮亮，进来哦。记得他上次竹北喝过，还蛮好喝，不会太甜，然后黑糖味蛮香，觉得它的豆浆类都蛮厉害的。真的不会太甜，对，不会太甜。好了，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继续吃。这边刚才也看到一个新产品，是它的这个手工的奶酪，然后看起来也有加黑糖在底下。我们要喝热的，如果是前几天喝热的是可以，今天没办法啦。哇，好浓的鸡蛋香的味道，吃吃看。哦，很扎实哎，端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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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端。好，等一下我转。哦，好浓哦！它这个奶酪超浓的，它吃起来有点像布丁，底下还有一些黑糖。这个很推，这女生可以点点看，好吃耶。好啦，那今天这一间的话，我觉得非常的推荐它的这个饭团，好，它的饭团是真的蛮好吃，海陆跟。炸猪排，起司炸猪排，这两个是我最喜欢的。这边的话，它是离那个竹科很近，在光复路一段这边，它离竹科超近的，所以是竹科很多下午的都会订。所以你下午来的话，可能要先打个电话，是说看一下要不要等。等到早上的话，通常是会等。那我会把电话资讯放在影片底下，喜欢的话就把我按赞、订阅、分享，拜拜。